大家好，这里是 A1 海外财界。我们这个频道主要讲的是海外税筹、架构、投资以及移民。如果你们对这方面感兴趣，请关注我们并打开右下角的小铃铛，这样就可以第一时间接到我们的通知。今天我们来讲一下富豪们是怎么实现他们的避税以及海外财富规划的呢？就在上个月，也就是2020年5月，小米科技创始人雷军在美国纳斯达克上市金山云，这已经是雷军在美国第2家公司了。金山云的上市使得雷军的身价水涨船高，在首日便上涨了 6.62 亿美金，也就是46亿人民币。同时，这也导致了香港小米股价的大涨，5月8日的涨幅便达到了 8%， 那么大概下来也就是60多亿人民币。短短的2天时间，雷军的身价便暴涨了过百亿。无独有偶，海底捞的创始人张勇也是通过这一类的骚操作实现了海外 IPO。不过，相对于雷军来说，后者的做法更加成熟。张勇是通过移民方式改变自身的税务居民，所以轻松地登顶了新加坡首富。而雷军呢，则是选择直接将他的离岸公司资产装入了信托机构。那么凑巧的是，他的信托公司是在2014年9月15号设立的，而中国加入 CIS 的体系是在2015年，并于2018年实现首次的信息交换，所以他可以说是完美的逃过了这一轮交换。如果是按照我国现行的税法，那么他将要缴纳完个人所得税之后，才可以装入这个信托，这将是一笔非常大的纳税。那么刚刚说了那么多，我们来具体讲一讲张勇的这一波骚操作是什么样的。张勇首先通过了移民新加坡的这种做法，改变了这个税务居民的身份。在这之后，他再用这个身份进行海外的 VIE 架构，这样进行合理的避税。那么为什么是新加坡而不是别的国家呢？因为新加坡是区域征税国，而中国跟美国是全球征税国。什么是区域征税呢？区域征税的意思就是在这个国家领土以内的所得是需要交税的，而在海外的所得是不需要交税的。那么说到这里，大家应该都理解了，张勇在香港股市的获利，当回流到新加坡的时候，他是不需要交1分钱税的，这也是他的一个避税的非常有效的做法。讲到这里，大家应该就明白富豪们是怎么去避税的。但是随着法治的健全，这一块最为成熟的做法应该是先筹划自己的税筹身份。行业内就有一句话叫做税务筹划，身份先行。在 FATCA 和 CIS 的征税风暴席卷全球的背景下，如果你没有一个合理的身份，那么你将面临你的税务避无可避的窘境。其实在世界各地都有很多类似的案例，例如美国的10大财团，洛克菲勒、摩根、德克萨斯之类的，或者韩国的三星、日本的三菱、丰田，都是采用这种模式。那么就像张勇一样，在获得了合理的税务身份之后，就可以接下来搭建海外的 VIE 架构。那么 VIE 架构的优势是什么呢？第一，方便融资，获得海外资产；第二，规避外汇管制；第三，可以简化上市流程，就像在我们中国可以规避10号文；第四，更容易实现海外的这种家族传承。搭建完 VIE 架构之后，我们就可以开始规划离岸家族信托，将我们的海外资产转入信托机构。那么呢，离岸家族信托对我们的资产有着极强的保障作用，它保护着我们的资产，隔离了我们的风险，不管发生任何的情况，都可以保护我们的资产毫发无损，让富豪们的财富代代相传。那么今天我们就讲到这里了。如果你对本期内容感兴趣，想详细了解的话，可以关注我们的公众号或者添加我的个人微信，也可以在下面的评论区留言。